刚刚啊，我们无人机在这个山上啊，发现有一独户人家，而且呢，目测了一下，整个上面呢，可能有几千上万亩的这个土地和山林面积是没有进行利用的。我估计从这个下边的峡谷的公路呢，到山顶那户人家的位置呢，可能需要步行40分钟左右。大家可以看看这边的山是非常壮观和险峻的。那么现在这上面这一独户人家呢，是已经搬迁到下边公路边上去了。我们现在呢，返回去在公路旁边去了解一下啊。
我给大家讲一下，我刚刚上去是从哪儿上去的哈？我刚刚上去山上那些独户人家呢，是从左边这个小道上去的。那么我身后呢，就是从沙湾镇的米粮村上来的。这个硬化路现在一直往前走呢，下面有一个岔道，往左边分呢就到建设村去了，往右边分呢就到桐梓去了啊，大家记住这一点。然后呢，山上这一户人家呢，就是搬到这个公路边，这一家，现在我们去向他了解一下。你吃饭没得呢？还没有。你们就在高地家搬来这来的哈？你看我样子行没有？看到的啊，在这个腰口啊这儿。高级房子杆有没得？房子杆没得，就在这个腰口上去这个拐弯这个腰口这个位置。看到八样子的嘛？看到的。八样子才老大不少。哎。你干了我都啊？都那么多的，他走的在桐梓去了。你是哪个的呢？我松林的啊。你两个听到声音都晓得呀。翟媳妇儿。哦。你们上面有好多人呢，以前。几家？几家？那高地有好多土地啊。土地和山有几千亩好不好？几千亩。是几千亩哈。你说从这个后山这个条路上去的话，上面一个人都没得了。没得。哎呦，这搞羊子们安逸很哈。你们以前搞的有好多羊子吗？以前我就有20个牛，有1、2个羊子。应该喂弄多都不存在问题噻。哎，这个的说法是3、2百都没问题。3、2百都没得问题啊。后面还宽了我那边房子车过去了。房子车过去那边还有很大一片哈，好像。对，也到过那边了。都是草尾高地草好安逸哦。你那不多一点呢？没钱的啊，买房子。卖房子的哈。那现在就羊子喂的少啊，只有2、3个。2、3个。那你们这高的这些土地好谈不呢？好谈，那个。如果有人来投资搞羊子的话，打比方说。所以跟我们俩谈，那你这个哪样？谈不拢哈。没得跟他们谈的啊，他们出去全部走了，他们就是随便耍。全部都走的。这条路你们总投资花了好钱哇？10几万块钱，2家。2家花10几万。你们应该养殖搞了好多年了哈。10几20年。之前是不是一直在高地养啊？跟这个阿姨聊了一下哈，大概这里的情况都了解了。然后呢，从这里上去一直到山上呢，他们之前有挖了这个毛的公路，大概是花了10多万块钱，但是现在呢是不会硬化了哈。他们从这个山顶上移到山脚这个公路边呢，已经是有好几年的时间了。那之前他也养的比较多啊，养几百只羊，然后牛也养的有，但是现在呢，因为资金的问题呢，只养了几十只羊，其他的都没有养殖。关于上面这些山林土地的事情呢，就是找这个阿姨他们对接就可以。然后很多朋友担心这个上面用水的问题啊，水源确实有一点问题啊。之前有2、3家人住在上面呢，都是靠山沁水。如果说一旦是要养殖呢，需要从山腰的位置抽水上来，这个阿姨跟我说呢，可能要花1、2万块钱的设备吧。山腰的水源是充足的，养个几百只羊、100头牛都没有问题啊。上山的路面呢，如果说让挖挖机来清理一下路面呢，实际上像拉货的3轮车是可以上到山上的，但是这个路是不可能硬化了，因为这边已经是这个自然保护区。这个地方的海拔呢有1500多米啊，很多朋友会担心冬天呢可能天气寒冻没有草料。那么具体这个阿姨他们是怎么操作的呢？就是她在春天的时候呢会大量发展到几百头啊，然后到冬天的时候呢就陆续卖掉，整个过冬的季节呢只留下几十到100头，那么来年春天呢再去发展。冬天没有草料呢也是一个硬伤哈，所以这个呢大家要综合去考虑。我们这边呢主要每年冻的时间并不多哈，可能半个月左右，所以呢就需要准备半个月的草料。如果说你提前有准备呢，把老百姓的一些秸秆啦，包括玉米秆啦、高粱秆啦等等收集起来呢，我觉得问题是不大的，但是这个呢都是需要提前去预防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朋友们介绍到这里啊，然后详细地址呢会给大家打在评论区。